我最近在看的那本书叫《Dopamine Nation》，也就是多巴胺王国。我经常提到了一本书，这本书一共200页，我读到了现在150多页。我是第一次读一本英文书读到这么多，以前都是每一本有的时候借一些英文书过来看一下，就可能看个1篇1章，就实在读不下去了。包括以前初高中的时候，可能是看那种小故事的那种集锦啊，那种只是一些小故事，也只是看个可能2、3篇、4、5篇，没有说完全的读完一本书的。这本书我觉得很有可能，我很有希望能够完整的读完它。我最近总结了一下我看英文书的一个方法吧，我觉得是很有用的。我用这个方法去看书的话，我就能够很舒服的看完这本书，我就能够我看书的时候感觉比以前要更舒服，读英文书的时候没有那种很难受的感觉。因为我本来就不是一个很爱读书的人，更不要说这种英文书了。我以前看英文书都会觉得很难受，因为很多单词看不懂嘛。我用这个方法之后，我没有觉得很难受，我觉得读书是一件很享受的事情。所以我就想分享我这个读英文书读起来很舒服的一种方式，我想分享出来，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吧。首先就是如果对这个英文书的这个内容我读起来我能够直接读下去，我能够囫囵吞枣的直接读下去的话，我不用去查单词的话，我就会一直读下去。我不追求我100%的去明白它的意思，我只追求一个60分，60%的明白它的意思就可以了。所以我这种情况下我是读得很爽的，可能一个小时我能够读个10来页或者20页这样子。这部分的话读起来很有动力，就是直接读，不用知道它具体的什么意思。但是我事后我读完之后，我大概理解了它那些意思之后，我有的单词我是猜的，我会回去查这个词的什么意思，我会用那个画词翻译去查自己这些猜的词是什么意思，把它记在我的笔记上面，这样我就有一个第2次加深印象，就是觉得这个词我猜对了，这就变得很有意思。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我直接读得不那么舒服的情况，就是我直接读可能要么就是我那个单词认得不够多，可能只能理解40%，或者是我当时就是纯粹讲拖延，就拖延症，或者说状态不好，就读得不是很顺，我会直接就开始用那个画词翻译，边看边不认识的单词就用那个画词翻译去翻译一下。这样的话我的整个读书的过程就是比较舒服，也没有说勉强自己去做什么。我发现我以前总是想着逼自己去要么直接把它读下来，然后所有的词都靠猜，但是我觉得这样有的时候真的有的章节就是看不懂之后就对这个东西就失去兴趣了。我觉得就是勉强自己，以前总是勉强自己去做这个事情，我感觉我有强迫症啊，有这种完美主义，这种完美主义是很害人的。我现在这个方法就是让自己不那么强迫自己了，找到一个比较舒适的方式，我就能够感觉是能够读完这一本书的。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喜欢可以点赞，然后订阅我的频道，谢谢。